欢迎收睇东网点评，我系李思。英国系受疫情打击最严重嘅国家之一，当地目前新冠肺炎嘅死亡人数已经突破十万。有舆论指，一个公共卫生系统健全嘅富裕国家，点解会落到呢一个地步呢？分析认为，同英国当局嘅决策以及系社会深层原因有关。英国广播公司报道，去年这个时候，多数英国人听闻新冠疫情的时候，还感觉是距离自己很遥远的事。谁知短短一年时间里面，死于疫情的英国人已经超过十万。报道引述分析认为，英国的决策者和官方卫生顾问最初提出的是群体免疫战略，也即是让病毒在民众传播，以至于足够的人可以形成抵抗力，从而自然控制病毒传播。不过去年三月，在死亡人数高速攀升之后，政府似乎不得不放弃了这个战略。疫情爆发之后，大批老人院长者和医院病人患病死亡，令到政府意识到最初的数据具有片面性并不准确。有分析指，英国作为西欧几乎最后一个宣布封城的国家，疫情检测、监控和追踪网络四零八落，而且对老人院等弱势群体聚居区保障措施不足。亦都有人指出，英国作为一个全球商贸、金融、投资、移民、旅游和留学热点，很难一时一刻斩断和全球各地民众间的经济文化实体联系。英国没有及时封锁航路和交通，没有第一时间控制病毒传播，造成疫情迅速扩散。除了批评政府决策问题之外，亦都有很多专家指出，英国社会存在的一些导致疫情恶化的深层原因。作为全球重要商贸和金融枢纽都市的伦敦，对外部世界的依赖甚重，斩断和世界的实体联系谈何容易。而伦敦、曼城等人口众多、居住密集的大城市，疫情一旦爆发，很难控制。英国人口老龄化严重，肥胖症普及等等，很多现代富裕社会的固执，亦都是导致疫情杀伤力扩大的原因之一。英国政府专家近日总结认为，当局今后面对疫情，应该尽早、尽快以及尽最大力度启动封锁、检测和各类的控制措施。好了，节目时间来到这里，多谢收听。